做这样的决定对我来说不太容易，但是那个时候我觉得我不能忍下去了，我再也不能忍下去了，所以我决定开门走过去，跟他们说：大家好，好久不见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今天我要给你讲一件发生在我自己身上的故事。我们来听故事，学中文。现在我在民宿里，我住在民宿里。去旅游的时候，住宿一般会有几种选择，哪几种呢？第一种当然是酒店。酒店的价格虽然比较高，但是规模比较大，房间比较大，装修也比较华丽，也比较豪华，设施比较齐全，像是餐厅、咖啡厅、健身房，甚至是 KTV 这样的设施也有，设施比较齐全。这个是酒店。第二，我们可以选择旅馆。旅馆的规模没有酒店的大，装修、环境这些当然也比不上酒店，但是它的性价比高，它的价格比酒店的低，但是卫生条件、环境等等还过得去，还可以。这个就是旅馆。一般在中国，连锁的旅馆比较受欢迎。那什么是连锁呢？连锁就是在很多地方都有同一个品牌的旅馆，这个就是连锁。连锁旅馆它的质量比较有保障，旅馆一般就没有像餐厅、游泳池、健身房等设施，没有这样的地方。第三就是民宿和客栈。那什么是民宿和客栈呢？民宿和客栈一般是家庭经营，就是他们把自己住的房子租给别人来赚钱，这样的方式叫民宿，或者叫客栈。这类住宿的价格比较实惠，价格比较低，非常适合穷游的人，非常适合那些没有很多旅游预算的人。这个就是民宿和客栈。虽然他们的条件或者设施比不上酒店和旅馆，但是你可以住进当地人的家里，跟他们沟通交流，可以体验他们的文化，这也是一种非常好的方式。那我住宿的时候，一般都会选择民宿或者客栈，为什么呢？第一，当然他们的性价比很高，他们的费用比较低，价格比较低，适合像我这样穷游的人。穷游就是你没有很多的旅游预算，但又想去别的地方旅游，你不追求享受，不追求很好的住宿环境、住宿条件，只想要去别的地方看一看，追求旅游当中的感受和旅游当中的经历，这个就是穷游。那就非常适合像我这样去穷游的人。第二，我非常喜欢跟当地人交流。我每去到一个地方，我都很想认识当地的人，听他们的想法，认识他们，跟他们聊天。所以民宿或者客栈对我来说就是非常好的选择。那大家在订住宿的时候，一般会考虑哪几方面的问题呢？像我的话，我是线上工作者，我用网络和电脑工作，所以我首要考虑的问题
就是网速。首要就是第一个最重要的意思。我考虑的第一个问题就是网速，我需要住在一个网速比较快的地方。那第二，因为我需要用电脑工作，所以房间里面必须得有桌子和椅子，这样才方便我工作。第三，有时候我可能也会在晚上工作，所以房间的灯光对我来说特别重要。我每次订民宿的时候，我都会问这几个问题。网速怎么样？房间有桌椅吗？灯光明亮吗？我都会问这几个问题。现在我所在的民宿满足了我所有的要求，满足了我这3个要求，都满足了，所以我预定了这家民宿，预定了这个地方。但是万万没想到的是，晚上我发现了另一个非常严重的问题。那天我刚坐飞机来到这里，晚上还处理了一些工作，所以我是非常累的状态。累到什么程度？累得站着也能睡着，累得一躺下来就能睡着，到这样的程度。那天晚上，我洗好澡，吹干头发，看了一会儿手机，就准备睡觉了。大概是晚上11点左右，我就睡着了，我就进入了梦乡，睡得很香，一下子就睡着了。但不知过了多久，我就被吵醒了。那个时候我不是很清醒，我迷迷糊糊地睁开眼睛，半睡半醒地睁开眼睛，看了一下手机，是凌晨1点多。我仔细一听，是隔壁房间传来的声音。隔壁房间住着一对情侣，已经是凌晨1点多了。他们说话还是非常大声，他们好像是在聊天，好像是在打电话，又好像是在玩游戏，声音非常的大。我被他们吵醒了，或者说他们把我吵醒了。我再也睡不着了。我一旦被别人吵醒，就很难再入睡，很难再睡得着。我再也睡不着了，心想明天我还要早起上课，我要6点起来上课，现在已经快2点了，他们还在吵，他们好像没有睡觉的打算，还在说话，还在吵，而且没有意识到会吵着别人休息。一想到明天早上我要早起上课，我就特别的烦躁，我很烦，很想发脾气，很容易生气，这样的状态就很烦躁，很烦，然后又很容易生气，烦躁，烦躁，怎么办呢？我要忍着吗？我要忍着？我要忍着他们的噪音吗？还是我应该过去提醒他们小声点说话？要怎么办呢？我想了一下，犹豫了一下，因为我不知道该怎么做，所以我犹豫了一下，应该怎么做？我犹豫了一下。后来我跟自己说，勇敢一点，走过去跟他们说，嘘，小声一点。我这样对自己说，因为我是一个很胆小怕事的人，
又胆小又怕事，所以做这样的决定对我来说不太容易。但是那个时候，我觉得我不能忍下去了，我再也不能忍下去了，所以我决定开门走过去，跟他们说：“你们可不可以小声一点？”于是我起来，穿好衣服，打开门，轻手轻脚地走到他们的房门前。轻手轻脚，我不敢发出很大的声音，因为我担心会吵到别人睡觉，所以我轻手轻脚地走到他们的房门前，鼓起勇气。鼓起勇气，就是我需要勇气，我才能做这样的事情。鼓起勇气是一个搭配。鼓起勇气，敲了敲门，咚咚咚，咚咚咚。我敲门了，我觉得自己很勇敢，但是他们没有回应，他们好像没听到，所以我再鼓起勇气敲第二次门。这一次我敲得更大力，更用力，咚咚咚，咚咚咚。我又敲了一次门，我听到那个女生说：“谁呀？”我说：“不好意思，你们可不可以小声一点？太吵了。”然后那个女的就跟那个男的说：“喂，小声一点。”我一直站在他们的房门前等他们出来，我以为他们会出来。我等啊等，大概等了1-2分钟，他们没有出来啊。我以为他们会出来，但是结果他们没有出来。我看他们没有要出来的意思，所以我也就回房间休息了。回房间以后，他们说话的声音虽然小了，但还是一直在说话。我也没有办法了。等到凌晨2点的时候，他们才慢慢安静下来。但我已经没有睡意了，我再也睡不着了。现在我意识到噪音真的是一个非常大的问题，特别是对于我这种早睡早起的人来说，房间的隔音对我来说特别的重要。隔音，什么是隔音呢？要是我在这里说话，隔壁房间能听得到，隔壁房间说话，我这里能听得到，那这个房间的隔音就不怎么样，这个房间的隔音很差。但我在这里说话，外面听不到的话，那这个房间的隔音还算可以，还算不错。所以经过这件事情以后，我发现房间的隔音对我来说是第4个条件，以后我找住宿的第4个条件就是房间的隔音要好，不然就会影响到我的休息，影响到我的工作。那第2天，当然那天晚上我睡得不好，第2天我这里就有很深很黑的黑眼圈，我们也可以说熊猫眼。熊猫眼，我有黑眼圈，我有熊猫眼，因为我睡得不好。第2天我要解决这个问题，那我就跟这里的房东说，我问他，隔壁那对情侣什么时候退房，什么时候走？他说，他们是长期在这住的，他们要租2个月。我一听，叹了一口气，叹了一口气，
他们要在这常住呢，那我怎么办？那房东他就问我，怎么了？发生什么事情了？我就跟他说，昨天晚上那2个人很吵，他们说话很大声，吵着我休息了。那老板娘就告诉我，他们在这里常住，他们的爸爸很有钱，他们是有钱人的孩子，他们每天不务正业，就是没有正当的工作，没有正事做，没有重要的事情做，叫不务正业。他们每天不务正业，就挥霍他老爸的钱，在这里吃喝玩乐。挥霍是什么意思呢？挥霍就是浪费。你有这个东西，虽然你有很多，但是你不小心的去用它，你浪费的，就随便的去用，很浪费，随便用很浪费。比方说，虽然你的时间很多，但是不要挥霍你的时间，不要挥霍你的青春，你的青春是有限的，不要挥霍你的青春。虽然你很有钱，但怎么能可以这样挥霍呢？你老爸很有钱，你可以随便挥霍，你可以挥霍你老爸的钱。所以这个老板娘就告诉我，这2个孩子很任性，是有钱人的孩子，所以不会考虑别人的感受。他老爸也很有钱，他就这样挥霍他老爸的钱，不务正业，在这里每天吃喝玩乐，吃吃喝喝玩一下，开心，这样过日子。然后老板娘就跟我说，要不你就搬到2楼去吧，2楼最里面有一个房间，是最安静的房间，你搬到那儿去，就没有人可以打扰到你了。非常感谢，我赶紧谢谢老板娘，我说谢谢你的安排。第2天我马上就搬过去了，算是解决了这个问题。那好的，那你们呢？要是你们遇到这样的情况，你们会怎么做呢？你们订住宿的时候会考虑这个问题吗？欢迎留言告诉我。那我们今天的故事就讲到这，感谢您的观看，下一次见，拜拜，再见。